Hello，各位亲爱的听众老爷、观众老爷以及我的会员们吧，各位八一老爷们，大家好，我是你们38岁被中国淘汰的职业经理人 Bob。今天和大家聊一下关于赫兹赫兹这家租车公司呢，因为特斯拉电动车就是第一是用了太多，第二是维修成本太高，第三是二手价格太低，被纳斯达克减记，股价狂跌这个事情呢，其实2021年的时候我就在说了，这玩意不靠谱。很多人当时和我对喷，所以这个就是副标题说的，和我当时对喷的人呢，现在都不在了。所以就从这个事情再看看中国，中国现在大量的发展电动汽车，我们就知道未来是多么的可怕了。那当然在中国没有什么可怕的，毕竟中国人民对吧，纳税人的钱全都当牲口的钱花的，根本没有把中国人民纳税人当回事情。这些钱也真的不知道花到哪里去，都在什么电动车坟场里面待着。这电动汽车要能够成事情，我无论如何，真的无论如何。所以当时我2020年的时候就在开始喷特斯拉，每天喷，每天要和无数的人吵，包括那个币圈的人天天也在找我吵，特斯拉粉丝也在找我吵，都脑残。最近我就想明白了一个事情，就是我在澳大利亚读语言班嘛，我们这边在学 opinion 的 fact 这个东西，然后一开始我也没明白这玩意为什么要学一个学期，不给我们讲语法对吧？有什么语法也不讲，就天天给我们讲 opinion 的 fact。后来我老婆那个提醒我了，这个叫批判性思维。那可以看出来大部分那些什么搞币圈、搞投资、给马斯克猛吹的人呢，他们是没有批判性思维的所以像 SAD 之类的更不讲了，这完全就是特斯拉今天给我股票上赚到钱了，它就是对的，我无条件的，不管我之前是学什么的，或者我懂不懂道理我就是拥护马斯克，今天也被曾博喷了。其实我觉得曾博喷李老师之类的还好，他就应该喷 SAD， 对，天天盯着 SAD 喷就对了。那我们继续说下去那现在讲正事情我先给大家看一下，我没吹牛逼，对吧？2021年 November 5的时候，就是其实11月5号的时候，我就看到了特斯拉的新闻，就是赫兹的新闻。当时特斯拉的那个车子呢，它也卖的不好。然后赫兹呢，刚刚从那个纳斯达克准备回来，两个人对吧，两情相悦，一拍即合，就开始上去说，赫兹说我要买大概10万辆特斯拉，然后我要成为全世界第一个属于电动车的租车车队反正牛逼吹得很大。然后我在想，你租车公司的业务经营范围就是业务盈利模式，我在国内看过你买特斯拉，到时候它的那减记、价值减记、固定资产减记，包括二手车的那费用，其实是不利于租车公司的，非常非常的不利于，包括特斯拉的整个生命周期都不利于租车公司了，就开始喷赫兹、喷特斯拉，然后说赫兹和特斯拉的事情，赫兹应该是要面临惩罚的，对吧？为什么呢？因为这两个人就上市公司是不能够随便张口乱说话的。然后马斯克呢就说我们有个大订单，对吧？赫兹呢就说我们要买马斯克的汽车，马斯克的股价乱涨，赫兹的股价也乱涨。简体中文圈甚至一度喊出了特斯拉未来的股价是1200美元一股。那大家看，我没瞎讲当时 Clubhouse， 我当时还在混 Clubhouse 嘛 ，Clubhouse 上的人都在喊埃隆马斯克，就像喊马爸爸一样的，对吧？爹，对吧？爸爸不得了，马上就要1200美元一股了这个世界都是埃隆马斯克的第一性原则万岁，马斯克的目标是火星，带领人类走出世界反正他们喊吧，反正这帮人没脑子嘛，书都没读过几年。当然了，他们其实书还是读的比我多的。但是我不知道他们到底读了点什么书反正就不停的喊到现在，这些人大部分也都听不到声音了就骗韭菜上当嘛。那好，你看，但我那个时候就已经说了这个事情了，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是股价，赫兹的股价。那赫兹的股价在2021年的11月1号这一天一飞冲天，因为他公布了我要成为世界上第一个电动车车队，这股价就高的不行，最高点的时候还能够到46块，low 的时候能够到30块7毛7。那今天呢？今天8块6毛1，对吧？马斯克也成就了自己。你说他们赚到钱了，所以这有句话，就悲观者永远正确，但是乐观者能够赚到钱，对吧？
讲老实话的人呢，总是觉得这也不行那也不行，然后那些骗子呢，就啥也行那也行，反正钱他们都赚得到。这个特斯拉的股价，大家可以看到，在10月31号这一天的时候，特斯拉的股价达到了最高峰，因为赫兹这边宣布说那个要买特斯拉的汽车了，特斯拉的股价就开始往上猛涨。最高价的时候，开盘价的时候已经到了381.6块，开的时候达到了441块。那这个股价特别好看，到今天这股价呢197块钱。那我当时也说了，马斯克这东西这狗货不把 Cybertruck 这个车给做出来，他还能够骗，还能够继续搞。但是一旦把 Cybertruck 这个车做出来，对不起，这个世界马斯克离倒闭就越来越近了。中共恶魔马斯克，你看，把灵魂卖给恶魔。大家可以去看一下我的 YouTube 有 channel 里面有一个专门的那个集锦，就是讲马斯克，天天碰他。阿德哥就喜欢听我碰马斯克。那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是为什么赫兹说特斯拉导致他们重大的资产减记，二手车价格狂跌。特斯拉不要说二手车价格狂跌了，他一手车自己都在砍价。那一手车价格砍完了之后，二手车价格谁怎么弄嘛？谁去买你嘛？所以背刺，特斯拉自己连自己盟军都背刺。赫兹前脚说买车，后脚特斯拉给他涨价。然后涨完价之后，到2023年，差不多赫兹过了2-3年的样子，要准备把这批二手车推向市场了，他给你开始降价，他官方价成这样子，你赫兹怎么卖嘛？所以赫兹重大损失。这个事情也不是我瞎说的，大家再看看这些新闻啊。赫兹 rollback 什么 aggressive electric car plans， 然后福特赫兹 pump brakes 就是踩了刹车，对这个增长踩了刹车。在 US EV plans report says， 对吧？赫兹也是 calling back its EV 什么 ambitions because its Tesla keep getting damaged。对吧？是吧？就是赫兹取消了激进的电动车计划，然后赫兹帮助特斯拉成为价值1万亿美元的巨型股票，现在它成为埃隆马斯克价格战的附带受害者。我可以再跟大家说一下，当时特斯拉，大家看这张股价图，在2023年开年的那几个月里面，特斯拉的那个库存高的一塌糊涂，因为联邦政府对未来的7500美元的补助到现在还没有确定出来，当时还没确定，所以特斯拉的车子的库存非常高。很多人认为特斯拉是没有库存的，其实他们错了，特斯拉有库存的，而且特斯拉的库存一直是一个推特上的人在公布，后来马斯克这小心眼发现了这个事情之后，就把这个人的 API 给封了，所以这位这个兄弟也不公布了，还继续做他的 photography。 大家可以看一下，当时就特别便宜。马斯克为了拯救他的股价，他就在中国地区全世界搞特斯拉大降价，降价幅度史无前例了。他一降价呢，中国这边的消费者，全世界目前只有中国的消费者是抗议了，说你特斯拉降价。那特斯拉的粉丝呢，就在那边哈哈大笑，说什么呢？说第一，对吧？说中国素质差，对吧？一降价就那个抗议，也特斯拉涨价的时候没见你们跳出来那个欢欣鼓舞，为马斯克唱赞歌哦，马斯克降价，你们这些蠢货就跑出来了啊！当时中国是这么说的。第二点，当时我就在推特上面也说了，特斯拉降价这个事情，不要以为是件好事情，它会导致企业用户包括他自己的市值减值。一堆的人跳出来告诉我们说，特斯拉的成本的底线是还可以再降40%啊！你们传统车厂都是垃圾，你们不能降价，对吧？特斯拉能降，还能降40%。我跟他讲，你特斯拉降40%，你特斯拉的财报怎么看？你的盈利怎么盈利？是吧？你盈利点没有，你就全都是成本，那不搞笑了吗？这事情，对吧？你现在就是一个普通汽车，你的 PE 值没有那么高了，过去300倍、200倍的、500倍的 PE 没了，现在就这几十倍 PE， 你就是一个传统汽车厂商，你要看你的利润率的。对吧？无数的人又跳出来跟我吵，说我是个 low 逼，对吧？我到现在还在谈利润，马斯克根本不谈利润，到时候 FSD 给福特、给丰田、给本田全都装一个 FSD， 每辆车收多少钱？我说人家凭什么装你？他说不装的都要被淘汰，对吧？淘汰你的不是别人，而是你自己，对吧？与你无关，反正就抄三体里面那几句话，这帮蠢逼就天天说这些没用的东西的话，对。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这些新闻里面，我摘取了一条一个网站，就是
EVs 的那个网站了，大家可以看一下。美国的汽车租赁公司赫兹纳在2021年就宣布将在2022年底前订购10万辆特斯拉电动汽车，但实际上这个数字还很远，对吧？ So far， 据 CNBC 报道，赫兹目前车队中只有5万辆电动汽车，其中35000辆是特斯拉，因为他还采购了另外一个，好像是沃尔沃的。对，然后赫兹全球首席呢执行官说了，在第三季度的财报电话会议上表示，我们的电动汽车的投放速度将慢于我们之前的预期。然后目前呢，赫兹全球车队中就全球的赫兹租车，他们称为车队中约有11%是电动汽车，但该公司到2024年底都无法将达到之前设定的目标25%，被马斯克忽悠瘸了嘛。有时候觉得这美国资本圈啊，我不是说美国人啊，是美国资本圈，尤其是硅谷这帮人啊，他们到底学过物理没有学过物理，还是说在美国资本圈已经整体的素质下降到是不需要学物理这个程度了？因为我们看华尔街之狼也好，看大空头也好，里面每一个投资人是什么都必须懂。但是现在看起来，就是因为他们狂吹电动汽车，我真的对美国的质量感到了无比的忧心。这帮蠢货到底学不学物理？是吧？还是像他们说的，我懂物理，我懂宏观经济学，但是我不懂共产党，我也不懂硅谷啊！硅谷的这帮蠢逼，今天可以出来吹特斯拉，明天换个脸皮就可以出来骂特斯拉，反正两边他们都能赚钱，是吧？把美国人当傻逼耍，同时把中国也耍了一遍，把中国纳税人也耍了一遍。你看美国都已经扛不住了，这特斯拉，那中国呢？大量的电动汽车造出来就直接荒废掉了。大家可以看一下电动车坟场长什么样子，特别刺激。我待会儿小红书截一点给大家看看。第一点是说他们将暂缓自己的增长目标。第二点就说了，说这玩意儿把它的整体的可维护性奇差无比，贵的要死。大家可以看一下，这是中国特斯拉的维修价格。特斯拉这车基本上没办法修的，大家看一下下面这张图就知道了。这个前保险杠，我们都知道，普通汽车的前保险杠是塑料的，你撞进去之后倒出来，说不定它还能够弹一下，弹回来，不用修的。但是特斯拉不行，它铝合金的，因为它偷氢嘛。那就按照特斯拉的粉丝讲起来，就是特斯拉是创造性的一体成型车身，你创造性一体成型车身可以啊，你修都没办法修，可维护性奇差无比。他说，谢尔先生将补充到，赫兹放慢电气化推动的另外一个原因是降价。谢尔先生表示，2023年电动汽车的建议零售价格下降，主要由特斯拉去推动的，导致我们的电动汽车的公平市场价值失去了下降，因此报废会造成更大的损失，从而带来更大的负担。这个蠢货，就大家想一下，就是其实因为租赁公司有大量的汽车，他们是不会把汽车开个什么5到10年的，他们一般性也就开个3、4年的样子，趁残值率还高，他们会把车子卖掉，再去买其他的车子补充进来。所以租赁公司是这样子去赚钱的。那特斯拉，他买特斯拉的时候，比如说是5万美元一辆，现在特斯拉的 Model 3是3万5一辆。那好，5万和3万5，他二手先打一个对折，对吧？再去看，那你说我现在卖2万块钱，我靠，新车才卖3万5，我凭什么买你2万块钱的特斯拉？所以这个问题再过1年啊，就今年2023年啊，再过1年，中国也会大规模碰到的，因为中国的电动汽车的寿命也快到了。中国会大规模碰到的，小红书上面已经有很多收电池的，都已经在说了这个事情，包括收二手电车的，都在说这个事情。只不过呢，它的量还不够大。等到全中国大量的电动汽车进入到退役的年龄的时候，你就会看到大量的新闻出现了。反正中国人民有的是钱。谢尔还表示，我们与特斯拉合作的重点是考察汽车的性能，以降低发生损坏事故的风险。我们在零部件采购和劳动力等方面与他们进行了非常直接的接触。他说，赫兹未来从通用汽车和其他汽车制造厂商购买电动汽车，该公司预计这些非特斯拉电动汽车将损坏发生率更低，并且零件和劳动力成本更低。这也是特斯拉粉丝最爱吹的，就特斯拉的好，那整体性特别好的另一面就是这东西坏了你就没办法修，是吧？再看看这张图。这车撞了一下，前保险杠出了点问题，所以它不行了。你这东西呢，只能换整个前脸，它是一体的。小红书上面有大量的事故，包括我自己，我老婆不小心开车门撞了一辆特斯拉的车门，整扇门换掉这辆特斯拉。为什么？因为它是一体成型的，
根本马斯克是没有考虑过任何的汽车的维修方面的问题，他基本不考虑，就给你换。所以特斯拉的维修成本高得令人发指。我之前的节目也说过，所谓的铝合金一体成型车身或者超强钢一体成型车身，这东西各个汽车厂商不是没有能力，大家都是玩 WRC 的，玩那个 F1 的，玩这种竞技赛车的，一体成型车身很正常，偷轻量铝合金全铝合金车身也没有任何问题。问题是这东西贵的老百姓买不起啊，你车是耐用品啊，就像我这张图里面拍的宝马90年代宝马，你给它油，对吧？电火花塞保养好，润滑油和燃料弄好，你只需要离合点火器一点火，它就嗡的一下就能够继续开。特斯拉是不可以的，真的不可以的，所有的电动汽车都不可以。或者你说普锐斯，像普锐斯这样子的油电混合的汽车，它哪怕电系统坏了，它油系统在，它也能够开。特斯拉是不行的。所以我说中国发展了这么多电动汽车，发展了这么强的电动汽车，其实这条路全都走错了。你可以说这就是美国的一个木马计，美国自己谁去造电动汽车了啊？欧洲你看呀，欧洲天天说啊，我们要2035，我们要2035，这第一2035的条约从来不通过的。第二个是，那你说2035你通过了，你是不是今天你的通用集团不是你的大众集团 BBA 对吧？你的那个小狮子叫什么？叫小狮子中国叫什么来着的？雪铁龙集团对吧？你们这些车是不是要全都改为电动汽车？结果人家鸟都不鸟你，小狮子和雪铁龙两家去搞柴油机技术，清洁柴油牛逼的一塌糊涂，对吧 ？BBA 继续搞他们的内燃机发动机技术，搞油电混合和丰田，谁他妈跟你去搞纯电汽车了？就他妈只有中国鼓了劲的上纯电，玩废掉了。反正纳税人的钱当畜生当中上出商用了，这是就中国人就像畜生一样的，钱赚来纳了税就全都给这些人用掉啊！所以中国人民还拥护共产党，那就该得的该当的活他妈该。继续说，请记住，这些像通用汽车和其他原始设备制造商一样，数十年来建立了广泛的全国部件的供应网络。谢尔先生说，在特斯拉的背景之下，零件售后市场显然不太成熟。说赫兹在2019宣布10万辆特斯拉，这家市值首次达到了这家美国电动汽车，也就特斯拉的市值首次达到了1万亿美元啊，是吧？被玩废了，全都玩废掉了。赫兹呢，它也只占25%，就撑死了25%的电动汽车。它大量的汽车其实还是什么？还是内燃机。我给大家看一下，电动汽车300块钱一天，澳元，这个是澳元，300澳元一天。我不会去租一辆全尺寸7座的 SUV 啊，也300块钱一天，不比你特斯拉那个嘎头的那个第3排好多了。搞笑了，所以今天还有推特上的人问我说啊，我注册就跟我说，我注册就喜欢租特斯拉坐着舒服，还不用付燃料费。我告诉他，你就是一个 day trip 的兄弟，你就只租一天，你一天连200公里都跑不到，你就是个废物，是吧？正儿八经租个3-4天每天跑200公里都很正常。你要特斯拉跑看，是吧？你跑到海边去，结果没充电桩，是吧？脑残。我再给大家讲就是 L2、L3 的事情啊，大家也看到了前面那辆车嘛，撞坏他是推特上的一个兄弟，他幸好那天是开着 L2 在马路上开车，说前车突然刹了，特斯拉没有做出任何反应，包括警告。幸好他是 L2， 所以他要全程控制汽车，他一脚刹车踩死了。那整个特斯拉呢，就是安全的停下来，只是撞到了前鼻。那我也跟他说了FSD 是 L3， 特斯拉把它说成的是 L3 是最垃圾的自动驾驶协议。为什么说 L3 是最垃圾的自动驾驶协议呢？因为 L3 的情况之下，他告诉你说你可以完全不操控车，但是在紧急情况下面你还是要进行干预，这不是废话吗？你又告诉我不操控，那不操控我开着睡觉了呀，那有紧急情况你要叫我干预，我他妈觉睡到一半你叫我起来，我这么不可能嘛，对不啦？这不是废话嘛？对，所以这个事情就是一个最垃圾的自动驾驶。 L4 和 L5 就规定的很明确，你就是不要参与，你不要去碰方向盘。 L2 呢就告诉也规定的很明确，我们就是个辅助驾驶啊，就是特斯拉所谓的 AP， 我们就是个辅助驾驶，你必须要干预汽车的。 L3 呢就是这个就我叫它蝙蝠嘛，既不是鸟又不是兽，是个傻逼，它就是这么回事情啊，所以还有人跟我在那边掰扯，说什么 L2、L3，我研究这么多年，我还能不知道吗？我掰扯不过你，这不搞笑了吗？是吧？
然后最后再给大家看看啊，所谓特斯拉啊，现在的那个中国这边吹牛逼是吹特斯拉捧着他的臭脚吹马斯克粉丝那帮傻叉，是吧？狂吹特斯拉的一体成型电机，修都不能修，连螺丝都没有，叫搅拌焊技术，是吧？那玩意就给你焊死掉。你要修，你直接把它给用那个叫什么，用锯子把它给锯开，你修都不能修。啊，当然了，这个电动汽车嘛，包括马斯克粉丝嘛，还有中国这帮电动汽车粉丝嘛，买电动汽车的人，该得的也是该当的啊！他们只管吹，不管那个后面的人怎么办。可持续发展想都不想。我自己现在在澳大利亚落难，开了一个2010年的那个现代，很多人都告诉我说，汽车最重要的是什么？不是什么发动机，不是那个底盘，不是离合器，最重要的是我前面那块大屏。天窗、沙发，哎，你看特斯拉是不是每个点都已经吹到那帮傻逼的那个身上了，就特别舒服，对吧？大的行车电脑，大的天窗，特斯拉连档位都没有，最新的 Model 3连仪表盘都没有，然后就跟你吹这些东西，没有。我2010年的那个 i30 给它加上92号汽油，都不用加95号，92号汽油加好，对吧？钥匙一拧，嗡的一下就开了，无非就是油耗高一点嘛，无所谓的。你让电动车试试看，2010年的电动车还有哪辆能够跑出来开不啦？是吧？你告诉我说我的车子上面没有那个叫大电脑、大显示屏啊，我直接放个手机不就好了？我开车呀，我要这么大显示器干嘛了？啊，你说后排乘客看这么颠簸看车都吐了，都晕车了，还后排乘客要搞笑的一塌糊涂。汽车最重要的第一个事情就是能开。那在中国嘛，毕竟也不一样，好吧？谢谢大家，终于被我说对了。那 A 股，哎呀，我今天晚上再看吧，A 股明天说，拜拜。